薄姬拿起鸡屁股，开始教导明君汉文帝。小刘恒认为鸡屁股是拉屎的地方，无论薄姬怎么劝说他，就是不吃。臭！就在刚刚，刘邦为了检测儿子们的品行，命人端来一只烧鸡，让孩子们争抢。刘邦一声令下，孩子们一拥而上，开始疯抢。刘恒却文明地站在后面排队等着。结果弟兄们有的抢到鸡翅，有的抢到鸡腿，他们吃的那就一个香。轮到刘恒时，只剩下一个鸡屁股。刘邦看出刘恒的失落，急忙安慰：“四皇子书读得好，罪之礼上斯文。”得到安慰的刘恒更加委屈，吃着鸡屁股，忍不住潸然泪下。随后就跑回家，就嚷嚷着自己饿了要吃大烧鸡。薄姬觉得晚饭时间还不到，怎么就饿了呢？再说一只大烤鸡，你能吃得完吗？孩儿长大了，怎么吃不完啊？薄姬一看儿子明显是受了委屈，于是二话不说就命人端来一只烧鸡。刘恒将所有的不满和不愉快全发泄在烧鸡上，又将鸡屁股狠狠地撕下去。聪明的薄姬立马明白了缘由，定是在上林苑也为吃烤鸡得到了不公。母亲怎么知道？母亲还知道啊，我的恒儿没有跟别人争，最后只得到了一块鸡屁股。知儿莫若母，薄姬果然猜得没错，自己的孩子什么品行她最清楚。薄姬一向低调做人，才在暗潮涌动的后宫才得以生存。于是拿起鸡屁股让刘恒吃掉。刘恒认为鸡屁股太臭，不吃。为了让儿子改变偏见，薄姬先吃一口，刘恒这才心平气和地跟着咬了一口，发现并不是那么难吃。可是我刚才怎么觉得那么臭呢？你刚才是因为觉得委屈，可你得到了别人得不到的东西。我得到了什么？你得到了后福，这可是一只鸡都换不来的无价之宝。薄姬告诉刘恒，无论什么事情都往坏处想，那么这件事情就变成了恶果。如果用乐观的状态去面对，结果你会发现一切都是那么美好。经过薄姬的开导，刘恒瞬间心花怒放，真香。从此刘恒就爱上了鸡屁股。就在他日后被前朝重臣选中皇子人选时，他激动的第一件事就是吃这世上最幸福的后福。在反观戚夫人仗着刘邦的宠爱，仍在作死的路上狂飙。如意相阵，相阵呐！那是啊，龙生龙，将来呀。刘邦一个眼神吓得戚夫人赶紧闭嘴。刘邦心里明白戚姬动了太子之心，由于太爱，并没有责怪。就在这时，吕雉的出现打破了三人的甜蜜。吕雉告诉刘邦，今天是母亲的忌日。刘邦一听，当场决定前去祭拜。走，父皇，儿臣还没跟你玩够呢。如意乖啊，等父皇回来之后再跟你玩好吗？刘邦和吕雉正准备要走，不料刘如意将这不愉快撒在吕雉身上。就你总捣乱，讨厌！孩子的无礼让刘邦也不由得一惊，吕雉更是脸面挂不住。堂堂一个大汉皇后，竟被一个孩子轻视。戚夫人见状，急忙过来表示歉意。吕雉深知刘邦在此都没怪罪，他强压怒火，说出违心的话：“童言无忌呀！”这份羞辱，吕雉深深地刻在了心里。与此同时，匈奴人集结10万兵马侵犯大汉边境韩国，韩王信见利敌不过，就向匈奴投降，而且又带着匈奴向代国发出了攻击，目前已经抵达雁门关。如果不加以遏制，匈奴24小时就会杀到长安。刘邦得知消息，火冒三丈。不可一世的西楚霸王都被朕逼得乌江自刎，区一个俘虏，有何惧哉？为了大汉的千秋大业，朕意已决，率32万大军御驾亲征，立下圣明。